当然哥哥，我以为再也见不到你了，你还好吗？我还好，你好吗？我很好，你不要担心。 我好害怕，我这几天都不敢睡觉，因为我只要闭眼就会看见你一身是血的来跟我告别。看到你现在这个样子，我心好痛。我们就应该那天一起死在烟云台上。别说傻话了，我们这不好好的都活着呢吗？ 只有活着，我才能真真切切的看着你。妍妍，是我连累了你。不，我是心甘情愿的。爹爹他说，入宫是我的命运，所有人都劝我要认命。 你说是不是很可笑？德让哥哥，如果只有死，才能让我们两个人在一起，那我们就来生再做夫妻。结亲时我会穿上嫁衣，和你一起去殉情。别说傻话了，妍妍，你还年轻。 有很多美好的未来，你都还没有去体验。要知道，今生虽无法相守，至少我们经历过刻骨铭心。我只要跟你在一起，没有你有什么美好可言？我就是要跟你白首偕老。 是我对不起你。当初先帝在位之时，所有人都朝不保夕，胆战心惊。是我，我一心去辅佐新君登基，本以为云开云灭，谁能想到？ 就毁了我们的白首之约。这不是你的错，妍妍。如果我们两个注定没有办法在一起，那就让我远远的望着你，守护你，每天能够听到你的消息。就算不能够相依相守。 只要我们两个心中始终有彼此，我们的爱就不会消散。我就是要跟你相依相守，我就要跟你在一起。除了你之外，我谁也不愿意嫁。妍妍，我们活着。 只有爱情，还有家族责任。藤比已经夺走了我们的爱情，不能让他夺走一切，所以我们更要勇敢的、坚强的活下去。好，我答应你，德让哥哥，我会好好活下去。 这个送给你，你我各一个。无论何时或何地。
只要铃声响起，就是我在想你。时机风铃响，遥寄相思起，真好听。你当初不是让我给你取一个汉名吗？我现在给你。恨歌有云，楼阁玲珑无云起，其中绰约多仙子。妍妍，你就是那风姿绰约的仙子，世间罕有。我知道那首诗，在天愿做比翼鸟，在地愿为连理枝。天长地久，有时期，此恨绵绵无绝期。相思如浪魂，我随你浮沉，有些爱不需要被变分，繁花落如无痕，我也愿倾一生赋予你永恒。我不是要嫁给你吗？那你给我取个汉名啊。你想要汉名啊？对啊，以嫁随夫，夫唱妇随啊。好啊，那我可得好好琢磨琢磨。燕雀月云霞是什么意思？长恨歌有云，楼阁玲珑无云起，其中绰约多仙子。落一金甲月下风。